来个大合照一下。那也邀请各位，我们手中的手机相机哈，都可以拿出来，还是我们现场当中我们主办单位的各位老板、董事长、帅哥、老美女、熊瑞，那可以来不要紧哦，一起来哈，来，我们现场先来个合照，我们打卡可以用哈，小心安全哦，小心安全，来，这样挤得下吗？可以吗？ 行哦，先看中间的朋友。来这边。好，来我们右手边的朋友。 OK 吗？大家都拍到了哈。好的，跟我们来面有没有一起合照的朋友？来，帅哥。